好，那我们继续来做这个卧室的设计哦。那首先的话，目标是先把地板跟天花板加上去。那地板的话很简单，我们切到上视图，然后用一个 plane 就可以了，不要超过它哦。那外面可能会有阳台所以干脆就是分2块做好了，这一块当成室内的地板，然后在阳台那里再有独立的一块。那这个差不多就好，因为阳台那很远其实不会有什么破绽的，像这样。那最好变色一下。好，那我们这里外面阳台也有了。接下来呢是轮到天花板。那天花板我们要做的是我们已经做过很多次的层板天花板。那这个做法的话很多那我这次又介绍稍微不同的做法。首先的话，我们先想办法做出这个 U 字形，U 字形。那我们切到上视图。那这次我用的是线的做法有别于之前的不同的操作。那我们就是从这里 Shift 压住，画一个么大概把整个天花板围起来。好，那比较靠近我们这边，因为看不到就不用做了，除非你真的是很少镜头会拍到四边。好，那现在好了之后，我们就把这条线做一个简单的 outline， 就是偏移。那去拉动这个值，那在拉动过程中其实可以看到数字一般天花板的话就是说你如果要做层板灯光夹层大概25公分嘛，那25公分扣掉，看你还要多少的那个天花板预留那这个都在这里都看得到。那假设呢我给-80用手拉差不多就可以了，-80。好，那等一下有必要再看感觉再调整。接下来呢我们一律都把天花板挤出3公分这样比较好记，用挤出修改器。然后从前视图去移位到我们需要的高度。那目前当然是比我们的柜体还要高一些。那我们柜体是到220你可以到225或刚好221也可以，就是我们用相机去看这个天花板会在这里。好，那 OK 了之后呢我现在的高度是225，假设我到就是比那高一点，好，221，然后要注意一下天花板上面还是要外露到这个地方来就是这里上面看不到天花板，就是照理讲每边都要有垫出的厚度，所以我们继续调整。那这里不足的话，简单的就是你先把它转 poly 了因为现在已经到位了，你转 poly， 然后再利用点的调整直接来做移动。那我们在目前可以目测到，那这个要增加多厚，这里可以看到，这是一个造型的感觉，说看你要多少的遮蔽的感觉。然后再从上视图，上面这里比较厚，那我这边也要拉过来一点，做有点对称的效果。好，那我们这个两边都有了那上面这里后面那里看不到就没有关系。那接下来这里也稍微让它厚一点。好，这是天花板。接下来我要做加盖的部分，加盖的部分，我再稍微移一点。好，所谓加盖呢，就是我们要做出层板嘛所以要做出加盖，那我们就画一个方块 box， 然后位置也是跟这里差不多，像一个盖子一样，我们希望把它盖住。接着切到前视图之后呢，把它往上移，像一个盖子盖住。那这个厚度可以比较高，可以到达40公分就是它的厚度。好，那我们真的把它盖下来，再去调整位置。那颜色当然是要变的。好，那我们把这两个单独的隔离来看关系就是这两块。没有隔离到。好，接着的话呢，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关系。它现在目前呢有把它盖住你要调这个，那我们盖住的距离呢要均一所以这个稍微调整一下就可以到达均一的尺寸。那当然还是转 poly 继续调转 poly 之后就可以轻松的调整把它调到覆盖住。好，接下来呢我们可以看到目前是这样然后因为它是 poly， 你把底下的面删掉就好。
这种做法更快，就是很快的可以得到我们要的天花板。好，那这个就是层板天花板，已经制作好，地板、层板天花板。那目前先做到这里，这是有别于之前制作的另外一种新方式。好，那天花板完成之后，接下来呢，我们还是要微调，就是说稍微可以看到那个天花板的夹层。如果说太深的话，会看不到。所以我们从上视图去调整这里的边界点，可能再近一点不然的话，等一下灯光是跑不出来的。好，这样就稍微看得到了。那这个好了之后，接下来做这个门。这个门已经有一个大概预设的方块是这么大。那这个是让你做标记用，这个是之前就是沿着地板的图片所挤出上来的。好，那我们可以删掉再重做一个，就是现在目前是看不到。那我们还是先比对一下门大小。现在假设我们把它复成4块这样是刚刚好，这是之前有稍微测试过，这是对底图的，所以我们这块留着的话呢，我们现在利用单面的来做就可以了。我们现在锁定到 3D 锁点，画一个 plane 就可以了，把 plane 呢锁定在这个确认是 vertex， 然后隔离之后，把门片锁在这上面。好，接着把后面那一块删掉，我们用这一块来做就好了。好，现在只剩下这一块。然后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照片就是它这个到底怎么做出来，就是一看就知道大概是插入面 inset 的，所以我们做出一个我们要的形状之后，再去做厚度就可以了。好，首先的话，先把它变成没有半格就是没有分段，等一下自己分了那接着先做第一段的插入面，先转 poly， 然后做 inset。比如说我做一个3公分的边框，5公分也可以。这个有了之后，接下来呢开始分段。分段的话，你可以看到1、2、3、4、5、6、7、8、9、10、11、12，2乘以6那我们就选这个来分，选边线，做 connect， 然后5格就是6格然后再包含选这2条，加选这2条，在中间再分2段。分好了之后，再做这个窄的边框那我们就全部选到，然后做一个 inset。那这里当然是要使用 my group 里面的1公分。好，那这个边缝就做出来了。那如果说你觉得太细可以加到2公分，我加1.5好了之后呢，再把这些片状删除掉，会变成这样。好，接下来准备挤出了就是要给那个厚度我们加一个 shell， 假设是5公分。好，这个5公分的门框就出现了。那接下来我们切到隔离结束之后，切到上视图来看，它目前排的位置并没有落在门框里面，你可能要用2D、2.5D 的移动，这样子它的高度不会变。然后，假设我们的排列是前后后前假设我们这样复制，Shift压住到这里，这个因为这个是2.5D 的所以说它并不会移动它的高度。那这样就变成前后后都是分身前。那也可以把它做成呢，后前前后都可以。那我们看一下 C， 它目前的排列是
前后后前，那你可以排成后前前后。好，那这个铝门窗的窗框这样制作就可以了。然后看一下，接下来是窗帘还有单移的部分单移的部分。那这个我已经有上传你等一下再下载一下。有 Solo Chair 还有 Number One， 先把这个铝门窗先做出来。那我们等一下就是对面这里要用多维材质。今天的重点是多维材质，就是说我一个材质贴过去，它马上可以上面分成黑的，中间分成米黄色，底下分成黑的。那这个柜体也是一样，有没有办法我一个材质上去，然后它外面是黑的，里面是白的，就一个材质而已。那这样会很节省材质空间的。如果说以后你档案就越做越复杂的时候，可能24格还不够用，那这样就很麻烦了。所以通常我们会使用多维材质。好，那现在的话我们就是再加建2个台灯那这个只要建2个方块就可以了 ，box 在床头边这时候锁点关掉，那尺寸从这里可以看到，高度的话，比如说40的话就会几乎跟床一样高，然后50这样可以5040大概就可以了。然后接着我们把这个分成刚才那种样子。当然就是利用 Poly 的技巧，这个很简单的。然后我们把这个面做简单的 Inset 插入面，比如说3公分，然后再选这个横直边做分割。那这条分割特别要制作一个 chamfer， 因为我们做出沟缝，好，变这样。接着这沟缝呢，再把它挤进去做成像那个抽屉的那个假象，这个推进去就好。好，那这样子就 OK 了那接下来再台灯汇入进来。好，那我们现在开始汇入这几个东西，那当然都是要先解压首先，譬如说我把 Number One 解压一下，Curtain 也解压一下，然后 Solo Chair。好，那现在一起汇进来那我们就是利用 Import 里面的 Merge， 然后开始去搜寻。好，我有这个开始，那是一个简单的台灯。OK。那这个大小当然可能差异蛮多的，就缩小一下。看一下合不合理啊，合理就 OK 了。接下来制造成2份。好，然后继续Solo Chair One。那通常我们习惯把一个方块来做尺寸的辨识，譬如说我拿这个方块，那这个方块这里马上可以看到，椅子大概都是50，以50为概念你就给它50，那会比50稍微大一点。然后高度的话，看你要多高嘛，越大是越不舒服，高度越高越不舒服，那越低是越舒服。譬如说这是40公分为基础，那我是做到它的底部，接着我们选这个，把它搬过来的时候来做个简单的方块对位。
那用比例调大，调那么大。大概是这样，就是它可能比这个方块大一点点。好，那 OK 了之后，再把这个方块删掉。好，然后这一张我是要摆到左边去的，转一下。然后可能埋入底下，稍微调一下。好，接着我再因为快速起见，我就摆一张了，就同一张。好，然后还有窗帘。我又遇到这个了，那反正就是使用到所有副本的自动更名。好，那接着把它移到后面去。好，那这个高度差蛮远的哈，首先必须要微调一下。然后横向差异。好，那它窗帘的话是分成，我们放大来看分成这个布帘还有外面比较厚重的那个窗帘布，那这是砂纸的，把中间这个删掉，不然阳光是照不进来的嘛。那所以这个时候在 group 里面，先把它按 group 之后，我们选这个做删除。那这个目前有挡到太多，你就稍微缩一下，移一下。好，那旁边的那个窗帘的那个套环应该要一起，不好选到，等一下，可以拉一个小框来选。好，那地上这个形状可以删掉，那是布帘中间的轻纱布帘的带状。好，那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我就可以布置成这样。那当然还是很多配件的不过那个之后再加，我们上课当然是只做那个大纲就是主角，那其他部分，譬如说这里可能很多的书，那电视等一下我们随便抓一台，那一些小饰品可能会摆在这里，那个都之后再说。那现在把主角先摆进去，就是2个台灯，还有单椅，还有窗帘。那接下来我们把剩下的东西抓进来，剩下电视啊，还有书这样就差不多整个做好。那上面的砍灯就是要表现 IES 的，这边的话比较不需要，因为你睡在这里的话，很少会把 IES，而这边要一般电视墙还是会稍微布置一下。好，那现在我们就把那个书先叫进来。我先解压一下。PV。好 ，OK 了之后，找一下。好，接着把它搬到这里来。好，那做个简单的旋转。那跟柜子，反正我们在建做的要点就是一起隔离的。
好，那输在这里，这个大小当然目前可能不符，我把它放大一点。然后还有另外一组另外一组的话，一起汇进来。这个比较长。那当然尽量外面不然会看不到。那我们就是主要是摆设这里，因为从侧面拍过来很斜大概就是随便填充一下，反正这些都是配角。那直接写过来。这样有看到就可以了。那接着是电视TV One。这个就要锁点了90度，因为电视要摆正。那这个因为我们是用壁挂式的你底下那个要拿掉 ，group and group 把这个删掉，就是留下电视本身，再重新 group 一下，接着把它塞到我们制定的洞里面。因为现在这个蛮大台，就稍微缩一下，然后好，这样应该可以了。那整个布置完成之后呢，一样，我们很快的先采线观察一下有没有问题。目前看起来的质感是这样子。那当然是你这样看的话是太远了所以一开始可以先直接把那个镜头改成宽银幕镜头，至少1.66、1.75、1.85，我们用1.75的然后把这个尺寸改大一点，比如说800乘以457，那自己会锁定成1.75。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比较逼近我们荧幕的画面，这样就不至于太远。好，那我们看起来就没有像刚才那么远，那这个布置就比较 OK 一点。那如果有需要再稍微摄影机推进一下，可以利用推进。好，那暂时这样已经算是整个空间设计完毕，等一下开始上色打灯光暂时做到这里。